上清早，欢迎收看今日8月7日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邝兴如。新闻一开始，赶紧来关心民进党桃园市长参选人林智坚抄论文的风波。昨早台开记者会宣布审定结果。审定委员会是认为林智坚确实抄易正煌的论文，而且真侪严重。台嘛决定撤销林智坚的学术学位。那易正煌是透过律师表示要对林智坚提出违反著作权的告诉。另外，进前伫网络顶悬有一寡网友讲一寡有诶无诶，嘛当作提出妨害名誉的告诉。那林智坚的中华大学论文案，中华大学是讲按算后礼拜嘛公布调查结果。余生并无抄袭，而是林生抄袭余生的硕士论文。认定民进党同市长参选人林智坚的学术论文涉嫌抄袭，台召开记者会说明，并决定撤销。根据本校的博硕士学位论文违反学术伦理，核定撤销林生的硕士论文。林智坚的论文争议，台第7月接到检举了后，造成审定委员会比对了后，发现易正煌甲林智坚的论文摘要前7段差不多同款。易正煌研究的是林智坚的得票基础，林智坚是以杠杆效应做题目。暗过内容煞亲像研究蔡人坚得票基础，其他一个拼音唔对字同款的情形，两个论文比起来有40%同款。余生、林生的论文的研究对象、分析架构、目录结构、图表图示、中文摘要、第1章、第3章、第4章结论之前言第1节都有高度的文字的相似性，构成抄袭。双方大家指出，论文较晚发表的人，若做引用比较较早发表的人，佫无引注，若做无倒变的证据，都会互人认定较晚发表的人抄头前发表的人的论文。认定余正煌先生之论文并无抄袭之情事，对此深表欣慰。网络上对余正煌先生名誉构成毁谤提出所谓的妨碍名誉的告诉，这个论文本身有没有侵害著作权的部分，考虑对这个林智坚先生提出来所谓的侵害著作权的一个告诉或者自诉。那假设是说林智坚先生有对台大这边要提出所谓的行政侦讼的时候，那也许我们这边会以一个利害关系人身份来参与诉讼。另外一个当事人易正煌由律师做回应，认为清标已经互人证实，后续会对于去互人诽谤，也个违反著作权的无实在指控的情形提出告诉。记者综合报道。林智坚同认定抄论文，互撤销台学术学位。林智坚伫昨昏，伊嘛有开记者会发冤枉，而且伫昨暗半暝伊搁伫面册顶头写文章，表示即马家己的处境袂输死下到第4件，嘛批评台未审先判，无下定数的正义。那教育部伫昨暗嘛有证实讲，有收到台撤销林智坚学位的公文。针对台大动作开记者会，教育部是表示，处理相关的案件过程应该保密。半暝伫面册表示，家己心情正震动，无法度辩解。民进党桃园市长参选人林智坚用902节长文批评台未审先判，无符合定数证据，也相信选民的支持不是因为伊的学历。我觉得我非常的无辜哦，我实在是一个受害者哦。昨下晡的记者会，林智坚亲身澄清无出席学论会来说明，是因为台社科院院长苏宏达对伊未审先判。不过，甲幕僚律师讨论了后，找到透早饭点30分，已经透过律师向台学论会发出电子邮件，说明愿意伫拜4或者是拜5去说明。甚至到台说伫几点钟了后，就开记者会。当然有被突袭的感觉，因为他先交了论文，我晚交了论文。就说我抄袭他，为何我们提供了物证、提供了人证，都没有办法得到台大学人会的一个采纳？我也很期待这个台大学人会应该要把这一件事情说明清楚。教育部初到暗时证实，已经收到台撤销林智坚学术学位的公函副本。对台大动作开记者会，教育部回应，依照相关规定，认定违反学术伦理案件处分，应该用书面笔件通知被检举人。评审过程甲意见也爱保密。另外，易正煌要对林智坚提告侵害著作权，林智坚无奈表示，那伊无互易正煌相关研究资料，就无即卖这问题。所以，如果没有陈明通把这一个初稿提供给了余先生，这2本论文就不会有在这里头的雷同。台大已经认定他抄袭了。
新任民进党主席总统蔡英文对林智坚被认定论文抄袭无回应。林智坚未来是不是申诉或者是提告？委任律师黄德兴表示，等收到处分书了后再去讨论。记者综合报道。其他消息，咱来关心台铁一带为树林开往台东的432处道路9號，伫站6點外，火車清出烏煙，伫隨隨站停車做檢查，車頂的旅客全攏落車，前至月台。台鐵432處道路9號列車站6點外經過花蓮光復站，向清出烏煙，趕緊停車處理，發現是火車母故障，先暫時停伫隨隨站，半暝才拖轉去花蓮站修理。火車頂360個旅客全部攏落車，前至月台，但點外鐘才改坐自強號繼續行程。火車冒慢分，影響80分鐘。台鐵是表示，火車延誤慢分，慢45分鐘以上的旅客，一天內都會當專業退錢。来關心中秋連假，特別到位啊！台鐵已經嘛宣布講，中秋配合運輸的尖峰，專線會加開122座車幫，車票按算8月11返點，就是下暗12點就當開始訂票注文啊。驗過台鐵的企業工會進前就放調講，因為公司化員工的福利超袂平，所以中秋因要依法休假，唔加班。對此，交通部長王國材是表示，第7禮拜會進行勞資協商，相信會當化解爭議。中秋就要到啊！台鐵宣布連假疏運的計劃，為9月7到12為止，5天疏運的期間，專線加開122班車，11返點開放訂票。不過，台鐵企業工會喺台鐵公司化資化協商破局了後，就表示，中秋連假會實施不加班的措施。天上的大門永遠是敞開的。我們不是不努力，是你27年你自己沒有辦法調整票價，以至於台鐵的虧損，你怎麼可以怪罪在我們員工身上呢？我們看不到遠景情況下，當然我們走我們自己應該的權益。我的想法是，現在可能是小幅的調整一些比較低薪的同仁。那公司化如果有賺錢，公司營運狀況良好，我們那時候再來考慮比較大的一個調薪。王國材表示，這禮拜是勞資協商的關鍵，相信會當甲工會達成共識。乘客也是會當準時去訂票。除了台鐵，高公局嘛公布中秋國道收費的措施，9月7到91收費採一種費率，其中國道3號新德系統到燕州系統是採高一種費率，佫拍8折。另外每一天返點至5點是暫停收費。高公局預估，中秋連假交通量是108至117百萬車公里，頭一天落南會加67百萬車公里，是平常時的1.5倍。雙向也是在假期的第一天就會達到最大量。那在整個假期的特性原則上都還是以返鄉跟旅遊一個形態的一個車潮為主。高公局表示，這個中秋連假是在休假結束了後的頭一禮拜，按算交通量未創新高。不過在連假前一天的早起9點，國道5號車流量就會增加。按算連假頭一天透早5點至下晡，國道5號攏開始塞車。要往宜蘭方向的民眾，都要注意路況，避免拄到塞車。記者綜合報道。來關心天氣，今日各地同款是高溫小熱，山區甲部分的平地過道會落西北風，有的所在雨勢較粗。咱同齊來看分圖。今日是透東南風偏南風，佇東南部恆春半島會落低漸陣雨，也毋過雨水已經比昨昏還佫較少啊。過道佇西半部、東北部的山區會落西北風，若中南部山區雨會較粗。今日各地高溫大約是32度至35度。氣象局嘛有針對大台北、嘉義以南加強複雜的縣市發布高溫的警示，尤其佇花蓮、唱國、台東高溫有機會升懸到38度。另外，第7號的風颱木蘭已經形成，對咱台灣無直接的影響，也毋過伊的外圍環流範圍有較寬，風嘛有較透，所以佇咱台灣的西南沿海愛細緻長影，使佇南海的船隻嘛愛注意安全。來關心疫情，咱國內昨昏是增加23000外的本土病例，中重症有34例，死亡個案有18例。死亡個案內底有一個8個月大的紅嬰仔。另外，因為即陣快篩陽性，經過醫生認定，就會當準做是確診，所以民眾做 PCR 的需求量已經減真濟啊。疫情指揮中心嘛宣布講，咱國內的社區體檢站對今仔日開始會全部攏收起來。
民众若快筛阳性，会当到社区体检站进行 PCR 确诊。不过今年5月25日起，快筛阳看做确诊亲自上路了后，民众使用 PCR 需求下降，所以全台114个社区体检站将于8月7日起全面退场。目前的 PCR 需求已经不在了，所以主要是因为这个因素，因为耗掉这个医疗人员的一个设置的人力。社区体检站退场的原因也包括新冠本土疫情降温，初9拜二增加23458例本土病例，中重症有34例，死亡有18例，是89天以来新低。死亡个案中，年纪上细汉是1名，8个月大的查甫婴仔，伊7月确诊断院了后，血液检查发现伊有多种抗药性的流脓杆菌，虽然使用叶克膜，最后有完死亡。在新冠病毒感染的合并症来讲，算是少见。我们也是大概第一次有在这个重症的个案跟死亡的个案有看到这个绿脓杆菌引起的这个小朋友的败血症。另外，在同情个案中，有1名17岁少女本身有慢性精神疾病，7月底确诊，8月初疑似因为食定静剂过量大鱼，目前由院伫家福北帮治疗。疑似是镇静剂过量所引起的这个心因性休克，那同时也有这个新冠病毒感染的情形哦，所以我们是归类在这个是共病所引起的一个染疫出现的一些后续的需要住到加护病房的情形。另外，七八公布新北 BA.5 家庭群组，搁增加一个定数是 BA.5， 累计目前国内本土 BA.5 个案有24例。指挥中心推测，应该是社区中有散发式传播链。另外，公费 PCR 采检未来只用伫入境机场喙瘾采检、防疫调查等其他回归医疗院所采检。民众若家己采检搁无症状，也是出国工作等需求爱做 PCR， 是需要自费。毋是急件，计数平均大约是3500。记者综合报道。世界向前，咱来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先来看《自由时报》。在联邦民进会姓房姓地的成员认为，独家背包的市场真竞争，已经赚无钱啊。所以伫今年初，因有开发新的产品，是独 Magic 嘅模仿，亲像西药同款一粒细粒啊。风声讲这药性会当搁较强。警视局有抓到分赃的工厂，查扣价值正100万的毒品，毒贩已经做半当下，已经赚到200-300万以上啊。来看《中国时报》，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今仔日要带团去中国访问，讲会去福建、甲广东慰问台商，也有台湾学生。福建的台商讲因真期待，嘛讲两岸关系歹真久啊，爱改变。咱个咱陆委会昨昏是表示，这个时间点目前是无应该去中国访问的，呼吁国民党爱取消行程。来看《联合报》，即马有愈来愈侪车辆拢有配 ADAS 自动驾驶的辅助系统，嘛发现讲，因为安尼高速公路的车祸那亲像有增加。因为根据交通部高工局的统计，去年施工的车辆轰动出车祸，79件内底就有36件，拢是甲自动驾驶辅助系统的车有关系。今年到7月底，到当为止，63件施工车的事故，嘛有26件是因为安尼。这1年半已经发这款事故，已经造成4个人死亡，87个人重伤。继续关心中华经济紧张，陆军第4作战区昨在伫屏东的茶城进行天雷操演，有重炮射击。方认为讲这是咧反制中国的军演，若中国军演是并无收煞，继续伫咱台湾附近联合军演。外国媒体即马嘛报讲，目前有20只军舰伫海峡中线，有中国军舰，嘛有台湾的军舰。一下命令官兵操作155榴炮发射，精准拍到海上目标，演练反应路作战。陆军第4作战区初到伫屏东天雷操演，最近两岸情势紧张，操演的范围是不是甲强军演训区定塔，引起讨论。这个演习区是完全没有重叠的，而且这也是我们原本就设定好的演习区域，跟这个共军的演习没有任何的关联。金门马祖最近也和强军无人机侵扰强军，东部政府宣布，初9继续伫台湾周边海峡组织实战化联合演训，组织联合防空。专家分析，不止强烈压缩台湾战略重心，也包括海峡中线演习区域，包含咱的领海，因讲是无承认台湾主权。中共持续军演，凸显了他武力威胁并没有降低，国军各部队会持续战备应处。我方会处于一个战略内线态势。第二个，外面要介入比较困难。你真要觉得台湾重要，
不能丢。要协防台湾，你现在就要有一些的战略预除预制。中国央视放送上新的影片，反击国军反登陆草案，强军两侧核心陆地越南某一个海域展开海上攻击，真侪强军演练侵犯台湾。路透社报道，查到一只强军甲国军船舰就伫海峡中线附近对立，强舰阁想要驶入美官方缓冲区，东部海峡也有强舰出现。战场中，根据敌情的变化和战场的态势，精准的指挥所属力量，调整攻击部署。也不一定说他如果100艘军舰来，我们就100艘回应啊，因为它的数量是绝对比我们多的，但是我们要更灵活、更聪明的运用我们现有的军力，我们空中的反潜机或者是空中的战机，怎么样用联合的方式来完成对敌舰的侦巡或者是确认或者是反制。强军船舰约在台湾1对1顶人，为避免落入强军相互战圈套，学者建议培养海巡署乘组地质海军，结合反潜机等空中兵力甲岸地飞弹，运用陆海空兵力发挥部队群作战，阻止强军进犯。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甲乡亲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确定病例已经超过5亿8千万例，死亡人数是超过643万人。咱来看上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23669例，目前咱台湾即阵的总病例数计共已经超过477万例。日本的病例是超过1400万例，韩国超过2000万例。那目前伫全世界的病例数上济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法国。美国是超过9400万例，印度超过4400万例，法国甲巴西拢已经超过3400万例。欧洲的英国超过2300万例。中国为着要减少疫情对经济冲击，即马是有小可放任英国内的旅游限制。不过，中国海南岛的疫情是因为 BA.5 野悬，感染人数超过1500个人，已经创下当地纪录。中国的政府虽宣布封锁，还700万人无法度出门。那调治当地的旅客毛25000外人，全部拢袂使出入。原本应该人真济的度假村，即马差不多拢无人。客满人的是各地的体检站。中国南方观光胜地海南省8月份到7月为止，境内感染的本土病例超过1500例，其中1000多人出现相关症头，是2019年底新冠疫情为乌北武汉传开以来，当地上界大幅度的疫情扩散。为着落实动态清零政策，海南省7月又要扩大封城范围，拢总到目前为止，包括省会海口市在内。至少有9个大小城市，拢总700万的居民，除了出门接受 PCR 体检，也甲购买民生必需品以外，一律不准出外。因为代志常常发生，一寡到当地的境外旅客被迫要伫大面的旅馆进行隔离。You have to drive for about 10 minutes just to try and find a testing center, and then you go and then queue for. I think we've been queuing for about 2 hours each time to try and get tested. 关公是海南省的经济来源，为了落实清零政策，扩大封城，影响旅客的出入境，旅游相关产业当然受冲击。除了海南省疫情传开，西藏原来伫零病例超过900天了后，一礼拜传出19个人确诊，其中1个人有症头。西藏自治区第2大城日喀则为7月开始禁止出入城3天。公司新闻7家人编译。在关心美国总统拜登今日特别讲签署晶片法案，要替美国的半导体产业投入美金527亿的补贴，要推动半导体产业也有科学研究，嘛要提高美国伫这个领域的竞争力。We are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a singular place of possibilities. I'm not going to go sign the CHIPS and Science Act, and once again, I promise you, we're leading the world again for the next decades. 拜登是表示，这个法案唔但会当刺激国内美国国内投资，嘛会当创造几若千个新的工作机会。晶片法案是提供美金527亿的补贴，也有大约240亿美金的投资减税措施，要鼓励美国企业投资半导体产业。另外，美国嘛打算伫10天内投入超过美金2000亿来进行这项领域的科学研究，要甲中国竞争。
那拜登2天前才解除隔离，在讲话的时不时拢会扫，看起来伊也袂好理你。来关心美国的前总统川普落任了后，伫佛州伊有海鸥别踪。拜一的时，风声讲，互联邦调查局 FBI 走去敲因兜，那真像是咧追查川普离开白宫的时，敢有查找机密文件。那当时川普伊人是伫纽约，伊唔知即件代志，所以伊有骂 FBI， 而且嘛质疑这是要阻挡伊参选2024年总统大选的后步。拜一透早，真侪台的警车停伫川普位伫佛州中路滩的海鸥庄园大门外口，车顶警示灯一直是显得真奇怪。一电支持者知影者，互 FBI 搜查了后，随即开车下美国国旗高场示威。川普下任了后，就住伫海鸥庄园。2017年4月，伊捌利用这进行庄园外交。款待来访的习近平阿某，也毋过拜一 FBI 搜查的时阵，川普人伫纽约，也毋过伊随即发表声明，讲白种方围困突袭甲占领，谴责这是国家的黑暗时刻。川普讲，即摆行动无必要，也无适当，国家保管伊的保险箱也互破解，也将 FBI 突袭比作水门案，佮指控这是激进左派民主党人想要阻止伊国展2024的攻击行动。也毋过 FBI 到底要调查啥物？根据美国媒体报道，可能是甲川普下任时阵捌查找国家机密文件有关系。We know that there had been in the past 15 boxes of classified material had been found at Mar-a-Lago. That discovery was referred to the Justice Department after the National Archives found that material. So it's possible that they were looking for any additional classified material that the former president may have taken with him to his residence. 今年2月，美国国家档案管理局通知国会，自川普的海鸥山庄找回来15箱的资料，其中包括机密证据。美国众议院监督委员会迄当时宣布，当扩大调查川普，佮要求档案管理局交出更加侪资讯。司法部也已经对此展开调查，公司新闻将回面编译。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同齐来看世界。日本首相菅田文雄拍算进行内阁改组，封城新的防卫大臣人选，会优先官员并登正议会任。来关心联合国表示，今年7月份是有记录以来3个上热的7月份之一，全世界全球的温度已经关出平均达到0.4度。来关心中国伫咱台湾的4号练登军演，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接受媒体访问的时，伊是批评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即马那亲像是一个防惊到的恶霸。这些民众即马哄骗去柬埔寨做苦工，诈骗集团即个透过泰国甲人转去别位。最近，咱刑事局就甲泰国合作，甲一个少年家救回来。伫远境陪伴安全都离开海外，相片内即个少年差一点互人袂去缅甸。趁卖人集团休困的时阵，少年向外求援，成功联络咱刑事局甲移民署驻泰官员，伫泰国互人解救，顺利登来台湾。走陆路是比较省钱的，然后从柬埔寨到缅甸之间是会经过泰国，因为泰国在中间，所以泰国刚好也是他们经过的必经之路啊。针对咱国甲柬埔寨无邦交，也是司法合作，警方也坦白讲，只要个人互人骗去当地，解救本身有困难。那因为我们的这个司法权没有办法扩及到国外，那以至于我们在整个侦办案件的部分受到一些限制。欠缺官方管道救援，警方会当做有限，只有一直提醒。不过，这种诈骗真济，除了柬埔寨，检调嘛有查到不法集团骗个人去杜拜工作。我会让他在这里过得生不如死。只要受害者想要逃走，就会互人用电的虐待。检调查到台湾诈骗集团透过面册征求人才，甲人拐去杜拜做电信诈欺。即马抓到伫台湾的不法组织成员，具体主要嫌犯等人，境外工作风险真悬，个人出国工作进前一定要详细查证。记者综合报道。政治的消息来关心，林志坚炒入门的风波有影响选情。高雄市长陈其迈就表示，这件代志应该等靠学术领域来做专业的判断。不过，国民党参选人瓜子阮是认为林志坚爱家己知影好歹。若伫高雄市长补选的时，同款有出现炒人论文的市议员李美珍，是好用外界用同款一个标准来看这件代志。
国民党高雄市长参选人郭志温初九下晡特别安排向议会党团请教，针对青年薪水真低、消防人员服务比例这市政问题，批评市政府虽然数据真水，不过藏袂少问题。因为拄好是高雄市议会定期大会，郭志温先增加行程，特别互人注意。不过高雄市长陈其迈当地议会质询，双方工厂地徛无共位。学术的审查这个我们要尊重。也回归于学术专业的一个判断。是。那各方的意见不同。民进党同市长参选人林志坚和代代认定论文抄袭，市政质询时间也是议员关心的焦点，是不是会冲击民进党的选情？陈其迈回应，尊重学术专业的判断。郭志温认为，既然事实放在眼前，林志坚应该知影安怎做。现在有很多不分区的委员，也就是台大的教授，他们有站出来替林志坚辩驳吗？因为没有人敢对这个事实指证历历的地方来做出任何的一个反应，我只能说支持近乎勇。在高雄市长补选的时阵，也经历论文抄袭的国民党议员李美珍，希望各界对论文争议应该共一个标准看待。那有没有双标这件事情呢？我觉得可能就让社会大众去评论。社会的公益上，我是觉得还是要回归到大家就是都一样的看待。虽然陈其迈、郭志温拢伫议会，不过两个高雄市长参选人也是王不见王。不过针对市情的好歹辩解，到底两个什么时阵会对战？郭志温表示随缘。记者综合报道。进前东山会是认定救国团是国民党的附属组织，所以救国团所有财产爱充公爱收做国家的。救国团伫昨昏有开记者会抗议，讲东山会还因爱甲上千个员工洗头路，所以因打算伫8月11日时要去东山会的门口口抗议。巴丁外省政治对3点考核，救国团员工站出来抗议，不同东山处理委员会进行宣布，要甲救国团61笔土地建部甲超过16亿个财产收归国有，讲这是恶意强迫。马克强调，因不是国民党的附属组织。我们的创团主任金国先生讲得很清楚，救国团不是一个神的组织，救国团就是一个为青年服务的组织。我们不做调查的工。救国团强调，行政法院第一审并无针对救国团是毋是附属组织做判决，进前也甲东山会协调沟通过8摆，把达成部分共识。不过东山会向各方面停止谈判，对救国团做出不利的处分，根本违反诚信原则，也继续打官司。当产条例它其实也保留了他们诉讼的权利嘛，哈，那他们当然是可以去提诉讼。我们的调查跟我们的处分已经写得很清楚了，那里面的很多的论理我们是经得起检证的。针对救国团的指控，东山会表示，救国团在维权时期执行真济，迄个时阵执政党下令禁捕，也是维权统治的一部分。因伫调查报告内底拢说明，救国团是表示，因即摆有1700外员工的工作权会受影响，打算伫11迄一天到东山会来抗议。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来关心台电案算甲中华鹿港市区的变电所扩建，不过是引起民众不满。因抗议讲，安尼变电所会伤挖民体、伤挖学校，要求爱甲变电所撤离开市区。不过台电是强调讲，即马用电直头增加，变电所扩建一定爱做。伫市区车来来去去的一个路口，有一个变电所，毋但设施规看现，还佫有袂少高压的线路。这互中华鹿港市在地民众看到是拢真烦恼，都惊发生意外，影响居民的安全。下雨都会嚓，好像闪电。就我市区内底应该这种变电所应该要盖在那个郊区外面，比较安全吧。中华鹿港变电所就伫市区复兴路甲管前街的路口，位较悬的所在看落，市区内拄了有袂少点头，附近嘛条条拢是徛家。自救会会长表示，台电有想要甲即卖规模扩大，不过这个变电所的欠电量也算有够，而且附近还佫有4个变电所，所以无扩建的理由。附近4个变电所就可以调电过来，那就干脆，你既然有办法调电过来了，你就没有切电的问题嘛，你就干脆迁出去嘛。自救会佫要求目前的变电所嘛要刷离开主体区，因为台电是强调讲，这个变电所伫当地已经有55年，除了已经达到使用的年限。
鹿港街啊用电的需求增加，是一定要规划改建。这些事实上都是周边的工业区或者是乡镇他们要用的。那鹿港这一块当然就是在原址改，因为事实上也真的找不到其他的地方了哈。民众他也对停电的这个忍受度很低哈，所以我们必须赶快把这个变电所把它盖起来。台电表示，变电所百面是爱改建，会持续甲电厂来沟通，按算每年都会动工，2026年完工运转。针对台电坚持要改建，当地自救会嘛表示，因会抗争到底。记者综合报道。台南北门咧饲鹅啊，也毋过最近因为气候反常、极端气候的关系，鹅啊是饲袂大粒，量嘛减真济。中秋节要到啊，有烘肉的需求，也毋过供应量应该减少，品质嘛无啥好，而且价格佫会变较贵。来到台南北门路德沟的内海啊，迄边透早都无用在收鹅啊，毋过即届无论是数量还是大小，迄边拢无介满意。天气安尼较冷，安尼较拄啊好。这个7、8月啊，这种狗的这阵哦，你若伤过壮哦，足个别壳的呢。一日多一人啊，5人的会死壳的啊。迄都死啊？系啊。死啊，地喵伫海底拖起。之前敢安尼过？唔捌啦，唔係遐嚴重啦，天氣上少啦。你也看，較定下你也人流來的，你也甲像我滾水的。蚵仔的數量甲大細攏比英國較歹，迄邊甲2粒蚵仔摕咧手面比，倒邊的1粒差不多一個手柄大細，這是飼3年至4年；另外1粒屬干那一半大爾，不過這已經是飼2年的。迄邊佇咧懷疑講是極端氣候所造成的。巨无霸大生蚝的大概养第2年就会到这样等级的大小，可是今年养第2年，它还是大概是这样的等级而已。今年的产量，像现在是盛产期啊，大概科农采收上来的那个产量，大概在往年的1到2成。农委会水产试验所戴世训所表示，有观察到台湾西南沿海因为极端气候冲击到食物链的生态，影响到收成。那准讲今年中秋要食蚵仔恐惊就要加开钱咯。记者综合报道。当年7月份到8月份，伫台南盐水溪水尾遮有毛蟹会起生炭，会经过捕虾，若捕虾因为有车辆出入，所以常常甲毛蟹搞死。市长黄伟铁就甲志刚去做伙保护毛蟹过车路，嘛呼吁过路人要注意，共同保护生态。台南市长黄伟铁甲志刚甲箱仔内底10几只海狗倒出来，要帮助因爬到咸水溪边探井。当年7、8月是台江国家公园内底伤痕圆足蟹、人工海狗的生态期，园区拢会伫这时阵启动交通管制，保护因的过路安全。这个部分看到这么多，这都是我们的志工朋友他们抓到的如果没有好好保护，一下子车子一过，就失去了这个。就死掉了这样很可惜那我背后也看到也设立一个告示牌，这是给人看的不是给路线看的。就很多过往的行人他们过往的车辆，他们开到这边的时候要真小心。呼吁大家骑车对这过时阵会当较谨慎的。若看到伫这散步时，看到伤痕圆足蟹，伊要过这条路的时阵，大家当甲斗相共，互咱的生态永续会当得做一个平衡。伤痕圆足蟹的生炭会当讲是水路来回旅行，买的海狗会先抱卵甲摆伫水底，等海才会卵破壳生出幼虾，佮经过几啊摆脱壳，才会佮转去陆地生炭地。毋过定定伫咧过路时阵，就无适宜去互车辆搞死。对，这边蛮常有路蟹，尤其是那个满月的时候，然后他们在傍晚的时候就会移动出来。那他们的那个腹部前面就会爆了很多的。祝他产卵成功。市府表示，目前已经伫咸水溪替换的机车道采经过牌，过来嘛甲台江国家公园、经济部渔船局相关的单位合作，做路蟹保护措施，维护海狗的生态环境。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种石刻产地，除了台东，也有台南的贵人。为着要推销这种的石刻，鼓励农民种出较好品质。今年才有举办石刻节，评选由农民市正雄种出要挖2斤的石刻，摕到头名。台南市的贵人区是台湾西半部上大的石刻产区，逐年拢会举办石刻节，今年也伫咧8月初7来举办，而且今年也搁办石刻王的评选，由农民市正雄以1.93斤的石刻得到第1名，若生了8甜，品质又搁好。
因为随着农民技术的研发，农民的心血的投入，所以呢，咱规园石刻会使讲品质是愈来愈好。全部拢大木种，伊的迄咱的石刻嘛，拢个型、个粒拢较大粒，经济价值嘛较有啊。规年的石刻节，除了石刻以外，也有推广侪在地生产的果菜，也推出用当地食材做出来澎湃个好食的便当。那我们看到的这些食材，基本上拢是阮规园在地。例如说我们的绿竹笋，例如说咱规园土豆，那例如说咱的猪脚，那另外呢黑木耳跟咱的花椰菜等等。即马拄啊好是石刻的产期，除了举办石刻节来推广农产品，若是去消费有够额，佫会当得到合作的百货公司的优待。未来因也希望会当甲超商合作，利用冷藏的技术来延长保存，通好拓展销路。记者综合报道。新北市新增的乐生疗养院，行政院有核定乐生园区整体发展计划，要保存乐生的文化甲历史的价值。不过，乐生自救会有去卫福部抗议，因讲乐生疗养院无遵照计划的时间，要求卫福部长爱出面解决争议。过较早嘛，这是不得已的，无来袂使。讲到乐生的居民，食甲老老，搁爱为着保存家己带规半生的乐生院四界走踪，拿阿姨到拿后田。乐生自救会初到早时甲卫福部门口抗议，讲乐生院方甲包商违反行政院的乐生园区整体发展计划，破坏重要集会场所蓬莱社的文物。物件嘛是拢放伫内底，伊拢无管，就是叫拖拉机转到本所拢载。蓬莱社是乐生面向国际的窗口，它也是乐生运动的一个博物馆。10多年来的布条、旗帜，许多的重要的协调会，都是在蓬莱社所展开。自救会指出，按照乐生园区整体发展计划，蓬莱社会以公共空间的方向规划做乐生保存运动纪念馆。不过，院方目前会讲停，所以要甲蓬莱社规划做3间套房，因呼吁卫福部应该出面解决乐生的争议。蓬莱社若无去，阮活在乐生院有好有什么意思呢？那这个我们已经指示乐生疗养院，就是依照原本的上位计划来施作。原本的设计就是一个公共活动空间，修缮以后当然就是在恢复。目前我们还是要配合修缮。在抗议现场，关底卫福部有派出医学会科长出面接受陈情。不过自救会指出，过去是甲执行长、部长等等对话，不管卫福部伫现场派出的官员代表性无够，继续甲陈情资料交予科长。卫福部表示，会继续关注乐生院方甲居民的沟通状况。记者郭长水台北报道。社会主体推动内面有开记者会，检讨6都社会主体现况。因是强调讲，按照内政部的标准，台南、高雄甲新北才去2成外尔。若上济的是台北市，虽然已经达到7成8，也毋过这2万外户尔。这甲市长郭文哲伫8当前，伊家己定出的目标5万户，也阁差真济。要选市长，就盖社宅，就盖社宅。社会主体推动联盟召开记者会，检视6都区社会主体的数量甲进度。以内政部的目标做标准，新北、台南、高雄进度上慢，拢干那2成外。台北市的进度7成8，虽然是6都内底上悬的，不过离台北市长郭文哲8年前定的目标有落差。台北市的柯文哲市长距离漕运的时候提到的5万户的政见相差甚远哦。那他也坦诚跳票，不过客观上，其实台北市已经是6都里面新办最多的，高达20429户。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表示，去社会主体取得用地有困难，但是现主时台北市阁有别项的替代政策。但台北市目前为止，我们盖的市长上任之后盖了2万多户，加上包租代管，加上后来的租金补贴，其实总数也差不多是5万户。在加薪、加就业率的大环境之下，即马大众对社会主体的需求是愈来愈悬。社会主体推动联盟也提出政策建议，包括社会主体的租金要用实际大个人的收入3成来算租金，社会主体嘛唔通用抽扣啊，要用轮的等等。因为是这个轮替的一个使用，那它也可以增加这个入住使用的一个这个人数，所以我想它是会扩大它的一个
服务的一个这个效益的。所落来社会主体推动联盟嘛会拜访6都市长参选人，希望因若是要选市长，就要公布因的社会主体政策。记者林书豪、谢桂林、郑海文台北报道。镜头来新竹，新竹州图书馆是古迹，目前已经有97档的历史啊。为着要让图书馆的空间会当搁再利用、搁再活化，市府有编预算订番定整修，今年已经对外开放啊。最近正在举办主题册展。几条黄色水管对图书馆大门口一直通到上内底，来到遮的民众看到这个大型装置艺术。拢感觉真特殊。我们想看看它所谓的水管是做什么样的设计，就是如果在阅读方面，它是管藏书，还是说可以坐在管子上阅读书籍呢？还是感觉是有历史的那些，但是来这边感觉是有一些新鲜的感觉的。今年97岁新竹州图书馆，日本时代是在地重要的公共图书馆，目前是文献研究的重要基点。即马透过活动，希望让老建筑重新搁再活起来。其实我们知道这一栋建筑原始就是图书馆的这样的用途所以也在这样的一个理念之下，我们以馆为主题来办理这样的一个特展让这个空间能够修复完成后能够让民众重新认识这个建筑物新竹州图书馆经过2档外修复工程，举办袂少活动甲展览，只有希望民众加来遮行打，感受文化传承的重要意涵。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国际体坛大消息，这是美国的棒球选手小威廉斯接受杂志访问的时，有暗示讲伊打算要退休啊。有23座大满贯女单冠军的美国棒球女将小威廉斯，伫一篇为外国杂志写的文章当中表示，你伫美国棒球公开赛了后，慢慢离开这项运动，用其他对家己真重要代志发展。佮补充，伊无爱退休这2个字。伫爱知相关大文表示，倒头算已经开始啊，要好好享受所来去这几礼拜。事实上，小威廉斯才伫初八伫国家银行女王赛一路之拍败西班牙女将帕里扎斯迪亚兹，赢到过430天的第一场单打胜利。佮伫记者会顶悬好亲像有相关的暗示。It's just one win, for it takes a lot, but I was happy, like I said, to have a win. It's been a very long time. Forgot what I felt like. I don't know. I guess there's just a light at the end of the tunnel. What is that like? I don't know. I'm getting closer to the light, so that's... Yeah, so that's lately that's been it for me. I can't wait to get to that light. I know you're joking, but can you? I'm not joking. Okay, so then explain to me what the light is to you, what the light represents. Freedom. I love playing though. It's amazing, but it's like I can't do this forever. So it's just like sometimes you just want to try your best to enjoy the moments and do the best that you can. 其实公开赛以来，赢上侪大满贯单打冠军的球员，只属乎澳洲体育女将玛格丽特·考特24座。小威廉斯有73个 WTA 冠军，4个奥运金牌，是世界排名第一，319礼拜，球后宝座连续186礼拜。根据统计网站估算，伊生涯总奖金9452万美金，也是所有女性运动员上悬。今年9月特别过41岁生日，甲伊阿姐大威廉斯20多年前咧网坛出头时阵，互人认为女性深呼吸煞坚毅不凡的特质，改变大家看待棒球运动态度。被俄罗斯全球体坛奥တင်珠，不止家族典范，也引领更较侪新世代小将勇敢突破。伊表示：“我做到你会使。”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柬埔寨的历史遗址、历史文物，伫1960年代到1990年代因内战的时，北方偷搬去。即马真侪珍贵的古文物拢伫国外。美国曼哈顿的司法单位拜伊着和柬埔寨30件手内的文物，其中嘛包括有千多年历史、真珍贵的佛像。纽约曼哈顿联邦检察官威廉斯初八伫媒体镜头前正式将手内的古物移交予柬埔寨驻美大使。威廉斯指出，西方美主是经由曼谷一间经销商拉奇福德购买这古物，以制造假物件暗藏这的物件，去互人抢劫甲走私的代志。有泰国甲美国双重国籍的拉奇福德，2019年互人控告走私甲电汇诈欺的罪名，过当年伫泰国过身，家属伫医死了后，甲所有相关收藏品献予柬埔寨。
美国即届所行的30件作品，年代为青铜时代到12世纪，包括一尊10世纪的印度教神明石见多徛孔雀雕像，也甲一尊10世纪印度教枪头神格涅沙雕像，两尊拢是为较早五国王国首都公开头提起。Well, it is my great honor, and it's the honor of our peoples. The whole Cambodian people are happy, and they are very appreciative that the U.S. government could return the looted cultures back, return their soul, their identity back to Cambodia. 英国伦敦的霍尼曼博物馆册牌嘛宣布，会行1897年英国士兵伫奈及利亚抢去的72件文物，其中包括12件真出名的贝灵青铜器。贝灵青铜器是16至18世纪金属摆柄加雕刻品，是非洲大陆文化意义上重大文物之一。殖民时代，去人为古早贝灵王国的宫殿内底抢去，到尾再流入美国甲欧洲的博物馆。真侪年来，非洲国家一直拍拼，想要找找这个去互探险家甲民者夺走去的物品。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北大西洋的冰岛因为地理位置的关系，甲世界连接较低，所以当地天然的景致嘛较无啥互破坏。冰岛有火山、有冰河，阁有海沟的奇景。若是一只畅水味，就会当伫两大板块高界的大泥棚，伫这个泥棚内，内底会当看到深海的景致。也毋过这个所在水温敢若2度尔，海底冷叽叽。海中的盐山纹理清清楚楚，就亲像咧看过画一影像。这是畅水伫冰岛的斯弗拉大泥棚所看到的景象。斯弗拉泥棚是伫冰岛的辛格维德利国家公园，这是北美洲甲欧亚大陆两大板块交界。18世纪的时阵，一场地震爆发了后，加造即卖海沟。目前两大板块每年沿起2公分的距离，继续向外分离。斯弗拉形成时阵，拄好切入附近的朗格冰川。流入泥棚的冰川水真清气，或者能见度罕见超过100公尺。潜水的景观是清透个美丽，互第一摆来遮畅水人是看较硬气。When we got into the water, it was amazing. Yes. Very beautiful. Beautiful. Donc on a tout ce système de filtration à travers les roches volcaniques qui nous procure une eau super claire. Alors, donc c'est assez rare d'avoir une eau qui dépasse les 100 mètres de visibilité. Comme tu as pu le voir, c'est 斯弗拉高纬度的位置，或者水温当年只有2度到3度。畅水进前爱全副补充，教练详细了解地形甲行路线，再去检查装备，包含胃卡到头甲手的连身畅水衫甲护吸管。畅水衫将身体包安，将保持全身打湿。伫头大了后，少部分的面露出来，一路水就感受到冰川水的冷叽叽的威力。As you get in your lips, you can feel it in your lips like right away. They go numb after a while and they're like tingling. 在落水的时阵，教练会先互游客半边面泡水，欣赏水底的景观。一群人铺伫水面的模样有点仔趣味，啊，毋过因眼中看到的结果甲咸残，互人一世人拢白白记哩。J'ai juste trouvé ça incroyable aussi au niveau juste visuel. Enfin, c'était des couloirs incroyables avec des bleus clairs, des bleus ciel, des bleus foncés. Il y avait aussi du vert. Enfin, il y avait des algues incroyables aussi qui étaient on aurait dit des cheveux. Je sais pas si vous avez vu les. 公司新闻张淑芬报道。古巴的热天真热，今年热天变供冷气，因连电风都无通吹，因为古巴出现30多年来上界严重的经济危机，无电通用，热天阁欠电，真正是热甲没命。天色已经暗，路顶拢无道，只有汽车经过才有光。查甫人烫捌体，查某的是穿布衫，有的坐，有的倒伫门牙口纳凉。查某囝靠手机照明，努力写功课。伫厝内，忽然人一手摕手机当作是手电仔，另外一手无形的煮饭。安尼景象已经成做今年热天古巴的一项生活。古巴超过一半以上燃料靠委内瑞拉进口，另外一半靠国内燃煤发电厂，只有6%来自替代能源。因为资源真困难，不止进口出问题，国内20座老旧的发电厂常常故障，也无法度马上修好。今年更多2台大型发电机互火烧去，互古巴当局承认用电量根本是无够。Reservas de operación que tenemos en el sistema eléctrico son insuficientes para cubrir la demanda del sistema
y por lo que esto se hace inevitablemente las afectaciones que estamos teniendo al sistema eléctrico en estos momentos. 加勒比海岛国古巴大天平均每天高温30度以上翕过热，不过当局顶个月18表示，民众爱在欠电情形之下度过这热天，连过去几个月，古巴经济活动中心无实施限电的首都哈瓦那，拢因为能源危机恶化。8月初开始，计3天爱为早起10点到下晡2点用电高峰时段停电4点钟，安尼情形可能会继续到明年。Es terrible, compadre. El calor que producto al tiempo, a este clima, aparte el clima de Cuba es muy fuerte. Y entonces, oiga, sin luz no podemos echar a andar el ventiladorcito, está duro. Y este mes en Cuba, julio y agosto, es terrible la temperatura. 2019年，美国前总统川普对古巴实施严厉经济制裁了，爆发新冠肺炎疫情，后年经济一直恶化，陷入30年来上严重的经济危机。今年初，国发生俄乌战争，后年经济甲能源无够问题更加严重。国视新闻王亚峰报道。8月18，即天大家拢知影，即天是父亲节。啊，那伫即天嘛是国际猫仔日。伫希腊就有一个动保团体起一间高级猫仔大的猫仔别庄，内底有带50只猫仔。啊，那这猫仔因自本拢是流浪猫，也毋过即马带别庄，日子是过甲真舒适。看到领养机就挖过来，片两个又搁走转去饲料边啊，食饱了后，就去专属的佚佗场，由猫仔路在书校佚佗，也是去露台透空气。这阵真古水、搁高甜人的猫仔，是希腊一个动保团体照顾的流浪猫，因住伫首都雅典郊区一栋别庄，伫专属的庇护所做猫仔老大。We approximately have 50 cats that we care about right now that live here at the shelter. 这阵猫仔大部分是伫咧车路救回来，也是有民众通报接过来饲的流浪猫，志工协助照顾，甲饲搁互受伤的猫仔会当恢复健康，搁替因找到适合的厝。Some are injured, some have eye problems, some have respiratory, and that's the main thing in Greece. We have many cats with respiratory issues, so we bring them to health. 这间庇护所已经设立10多年，主要目的都是协助流浪猫，促进动物权利。特别关心猫仔，就是因为希腊政府对流浪猫的协助比较较少。They have sterilization programs and feeding programs for dogs, but cats are still a bit behind here in Greece, so we're trying to do cats and help how many we can. 希腊政府最近愈来愈重视动物保护，去年佫通过一项打击虐待动物的法律，施加虐待上济处10年加禁，也甲上悬5万欧元的罚金。不过动保团体认为，官方对流浪猫的重视也无够，因伫8月18国际猫仔日进前，呼吁政府都要协助流浪猫甲养起来甲饲养，也希望更较侪人加入饲猫的行列，互这阵猫仔主人会当有一个安心生活的厝。公视新闻齐婉玲编译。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伫北部的温度上低是27度，上悬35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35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外岛是27度至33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公视台起台早起新闻，我是康兴竹，祝您平安顺心，明仔早起9点，咱再会。